曲池下，这个部位是在手大肠经上面，是吧？大肠经跟肺经是不是表里的？啊，这个穴位跟我们的肺部是对应的，你记住啊，跟肺是对应的，所以它既治疗我们肩和腰的毛病啊，它跟尺泽的功效是一样的，尺泽的功效是一样的，但它对治咳嗽效果是特别好的，咳嗽，特别是那种久治不愈的咳嗽，这个点怎么压？是曲池往下走1拇指的地方，贴着骨头按压是非常痛的一个点，在手三里穴上面一点点啊，不是手三里。咳嗽当中你们记一下啊，顺带记一下咳嗽啊，一个曲池下加一个解析，还有一个委中穴啊，孔最，加个孔最吧啊。具体别看这4个穴啊，它非常有讲究啊。曲池下是大肠经，肺有问题咳嗽了，咱们找阳，找什么？找它的阳经，曲池下，是不是？那么委中呢？肺与膀胱是别通的，所以你找到这个委中。那么委中呢，这膀胱经上面有堵在哪地方？一般是委中堵得最厉害。那么委中这个部位跟我们这个胸部是不是基本上是对应的？我们的咽喉这个部位跟我们委中几乎是对应的啊，是对应的吧？那么解析呢？解析是胃经上面的穴位，是不是？胃经上面的穴位，它跟肺经什么关系啊？是头生经的关系，是不是？那么孔最穴呢？孔最穴就是身上所有带孔的出现问题都找它。咱们下一个穴位就是孔最穴，记住了，孔最啊。